Hello， 大家好，欢迎来到喵姐烘焙，真材实料的蘑菇形状蛋糕，不仅像蘑菇，而且里面有真蘑菇。买来三种不同类型的蘑菇，切掉根部。清洗之后，在锅中煎熟。切碎的柠檬皮，去皮的栗子放入料理机中切碎，一起混合。